slogan， 它其实就是 be strong， 就杀不死你的东西，只会让你变得更强。每个人在追梦的道路上，我觉得都有自己的选择跟机会。我对自己的选择不会全力以赴坚持到底，会拿我的实力对得起这个位置。天空是粉色的，我的百合是红色的，我的呼吸是炙热。会一直往上走，向前冲，幸运是努力到拼，奇迹是坚持到底。我会用努力击破质疑，用努力成就舞台，用实力不负期待。他们说要无论你的梦想有多遥远，只要你坚持，就会有实现的那一天。你坚信的终究会成为你想成为的。执着的梦伴随着痛。我要的世界不是世界给我的，而是我自己创造的。失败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你不敢去开始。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不肯哭一场，爱你破烂的衣裳却敢堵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缺口都一样。骑马黑马，这褴褛的披风战马，刹那你最卑微的梦，只那黑夜中的无言与怒吼。谁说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？他们说要戒了你的狂，就像擦掉了污垢。他们说要顺台阶而上，而代价是低头。那就让我不可乘风，你一样骄傲着那种孤勇。谁说对弈平凡的不算英雄？爱你孤身走暗巷。虽然我们可能经历了很多很多事情，我们有受了过打击，无论是未来出现什么突如其来的什么压力感，其实让我们想起了 OK 的家。你的才算英雄。算英雄。